我是超级爱新疆的，所以我每隔1、2年我就必须要到新疆去。到新疆啊，不仅有好吃的，还会感受到一份欢乐。在那个旅行的时间里，你每天都是开心的。我记得我到新疆，到维吾尔族同胞家里去做客的时候，吃饱喝足了，到院子里一乘凉，嘿，那叫一个热闹呀！立刻大家就载歌载舞起来了。在维吾尔族同胞的心里啊，有歌就有舞，有舞就有歌。那在今天我们的现场，有了歌，也必须有非常欢快、好看的舞蹈。接下来，我们一起来欣赏维吾尔族的舞蹈《朱拉》。
太美了，姑娘们，我求合影来了哈！哇，她们太美了，是不是啊？来来来，快给我们合张影！3、2、1，耶！哎，有没有想学维吾尔族舞蹈的姑娘？有没有？你们两个，来来来，那个小伙儿，我是问姑娘，你也举手，好吧？就算你是姑娘，来来来来来，你喜欢跳舞吗？我喜欢崇拜。崇拜，你喜欢跳舞吗？我喜欢看我老婆跳舞。哦，你是她老公啊哈！哎，维吾尔族舞蹈很难的，你可以学好吗？我尽力加油。好，那老师您教的一小段，我觉得你先教教她的眼睛，大家仔细看啊，维吾尔族姑娘怎么用这眼睛传神的，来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我接下来要说什么来着？把词儿都忘了。从来没这么近距离。哎呦，这眼睛真是不能看呐！你怎么样，姑娘？你要不要把眼镜摘下来？瞪大了啊！准备。我刚刚没记住。我让开，你看看。怎么样？你竟然点头了！来来来，你站到这里，稍微侧一点，稍微侧一点，稍微侧一点。我让你看看你老婆的眼睛，看看能把你电到什么程度。哎，你可以自由发挥的啊！当然，我觉得那个动作你完全记下来，对你来说太难了。你可以发挥，但是一定要跳出这种神韵来。那个眼睛，啊，再瞪大一点。来，给点音乐，开始。姑娘，你很勇敢，我们应该为她响起掌声。但是，我总有一种感觉，好像来到了《西游记》盘丝大洞那一集。你笑得那么开心，这是你老婆，你要笑她，你晚上还要跪搓板的。你来一段好不好？我来一段。对呀，你试一下刚才那个眼神。来，我给你拿着眼镜，来，准备开始。哦，阿萨利亚努萨利瓦萨利瓦，你完全带我们来到了女儿国了，好吧？你们俩很棒，送给你们俩的奖品就是跟美丽的姑娘合个影，好不好？来，快站到中间，姑娘们跟他们一起合个影，3、2、1。哎，我再接下来还有一个惊喜要告诉你俩。刚才我们看到的都是我们维吾尔族的姑娘跳的舞蹈，其实我们维吾尔族还有一个小伙子特别帅，那是载歌载舞，那一见他，我估计你